T 疫苗因为到货延迟，直接影响到校园接种计划。云林县目前校园只打了14000多剂，估计还有15000多剂还没有打。县府宣布30号起暂停施打 BNT 疫苗，预计疫苗到货之后再开始施打。有家长就不满地表示说，都已经请好假要照顾小孩了，那么现在校方其实也蛮头痛的，就怕延后施打会影响到已经排定好的期中考、校庆运动会、国三毕业旅行以及流感疫苗，还有子宫颈疫苗，整个排程都大受影响。BNT 疫苗校园接种全台开打，但现在却因为疫苗到货延迟，疫苗不够，云林县府宣布30号起全面暂停。第一批播发的量只够打到9月29号。校方紧急发出暂停施打疫苗通知，但就有家长接获通知不满，表示早早就请好假要照顾小孩，现在延后假得重新再请。但头痛的可不是只有家长，多少都会有点失望。早点睡觉，睡前不要用3C。可是现在要演了，所以昨天就好演了。疫苗的延宕就打乱了学校既定的行事历。西螺东南国中校方无奈地说，疫苗延后施打，但之后校内早就有许多安排，可能都会受到影响，像是期中考、还有校庆运动会、国三毕业旅行以及流感和子宫颈疫苗接种，都需要时间间隔，排成这个大乱。尽量避免影响到学生考试的时间，因为这个打疫苗也不是说是非这一天不可，但是可以有一段时间的一个弹性的运用。指挥中心表示，只要之后疫苗一到货，一定会尽快提供给校园来做施打，只是现在校方可能要先自行弹性调配时间，提早做规划，看看怎么安排影响最小。结果正义云林报道。